动器，这个继电器，这也是它头脑总共的好几个点。来，你先，可以先。哪个句子先猜哪个？先玩就知道。先让它动看看，对，每一颗这一万就是从下面数上来到6颗，这一万这一组3，对。OK， 那我要这个点我要碰到这个。没关系，都可以按，因为速度调比较慢。从下面顶上。它可以按键去调，还是怎么样？好，它可以用，看你要接摇杆，反正那就是一个快捷键。它可以往前吗？往前，对啊，可以啊，可以啊。但是你要想说，它后面就是那个键盘上的。对，意思。对。对，然后可能再往前一点。它不会让你，它不是很直觉式，但是这就是多轴的概念。好，你差一点。OK， 好，换下一个，不错。不能过去。对，因为它这个底座它有360度的限制，因为它有线。好，这个线会被它绞住，所以机构上的一些限制在。哎呦，竟然就这样晃过。不错。敲，你只要把它敲碎了。OK， 好。